最近黑人青年布朗在密苏里州佛格森镇被枪杀，引起当地少数族裔特别是非洲裔居民的不满，并且酿成了骚乱。这起骚乱已经演变成警察与抗议民众之间的冲突，中国媒体给予了不少报道，新华网开辟了专页，环球时报发表了社评，央视也给予了详尽的报道。下面我们又邀请到了美国之音记者海涛到我们演播室现场，介绍一下中国媒体为什么如此关注这起案件。欢迎海涛。谢谢易华。是的，海涛，那么先跟我们谈一谈，就是为什么这个中国媒体如此关注这个美国的这次密苏里州的骚乱，还有他们的立场还有观点分别是什么？因为这个骚乱呢，它已经发生了大概差不多十天了。这个骚乱一开始由一个枪杀一个黑人居民的布朗的事件引起，然后就引起了很多这个警察和民众之间的对抗，而且上升到一种非常严重的一种程度。那么中国媒体呢，的确给予不少报道，像前几天呢，新华社也发表了一些文章。那么像在今天周二呢，就是新华网它的确开辟了一个整个的一个专页来详细介绍这个整个事件的发展，表明他们自己的态度。那么环球时报以他们在今天周二发表了一篇社评，也是谈这个问题。那么人民日报海外版也是中国对外宣传的最大的一个窗口之一吧，他今天也发表了记者杨子言的文章，也是就是把这个事件从头到尾都评论了一条。那么他们这几家媒体的最重要的观点就是说什么呢？就是尽管到现在你们美国是一位黑人当了总统，但是你们的种族歧视啊还非常的严重，到现在还没有消失，这是他们得出的结论。是，我们也知道这个美国经常批评这个中国的人权问题哦，包括还国务院之前发布的这个人权报告也指责说这个人权，中国的人权还是值得关注。那么中国对中国来说，是不是说他们找到了一个这个反唇相讥的这个机会，可以借此这个大肆的报道抨击美国的人权还有他们的种族问题？的确是这样，因为美国呢，每一次发生这样的骚乱或这样的动乱这样的事件，比方说90年代发生在洛杉矶的那个黑人遭到警察殴打事件，以及等等，每一次这种但凡是有美国就是种族这个方面的骚乱呢，中国媒体一定会有很多很多的报道。而每一次你要注意他们的报道的话，每一次他们的结论都是这样，就是说 Let's never forget that at the heart of the unrest in Ferguson, Missouri. 那么就是他们呢，就是在这个报道当中呢，他们就认为就是说，你美国为什么一而再再而三的发生这种黑人受到歧视的事件呢？就是因为你们几百年来一直的执行的这个种族歧视政策。那么歧视的结果就是这样，即使到今天你们正就是公开的这个文件当中没有，各种政府就是联邦和州的就是法律文件当中不许歧视，但是实际当中你们有很多就是特别针对少数族裔的，像比方说环球时报的社评当中，还有他们的文章当中，就是人民日报海外版的文章当中，他们特别的提到，就是说去年10月份你们这个白人在电视台中就是扬言要把这个中国人通通杀光，他们还特别把这个例子举出来，就是说你们一直是歧视我们这个少数族裔，特别是黑人。美国每天又发生4个人被枪杀，其中就有一个人是黑人。所以他们也强调出了这个美国的这个种族的问题。那么在这个布朗事件来看呢，这个中国媒体也认为说，你刚刚也提到了，就是美国的种族政策是出现问题的。那么这个他们在文章里面，在这大篇幅的这个报道当中呢，有没有反思中国他们中国自己的这个种族问题或者说人权的问题？他们即便反思呢，也不是在这个时候。这个时候呢，他一般是批评美国的这个就是种族政策或者是民族政策。在这个时候呢，比方说环球时报社评他就说，他说你美国现在自己也有了问题了的话，你应该回拿一片镜子照照自己，不应该老是照我们别人，而且老是批评你们中国的这样那样的人权出了问题，你们中国新疆少数民族出了问题等等等等，你看你现在自己的民族问题是大问题，而你不仅你不照到镜子照自己，而且每次都是老照我们，所以你这个他这个中国观点他就是这样的话，就是说你自己脸上有黑，你不应该批评我们脸上有黑，实际上是应该就是不管谁脸上有黑，大家都应该指出来，这才是正确的方法。是，那在您的观察里面，就是有没有看到说这个
因为这次美国的这个一个黑人青少年遭到枪杀，引起了这么大的这个社会的反响，那包括各界的这个讨论。那么在您的观察里面，中国网络上或者媒体上有没有对这种事件有不同的报道，或者是不同的声音？可以说是就是铺天盖地啊。那么其实呢，就是我们客观的讲，中国媒体对这次这个弗格森事件的报道还是比较有分寸，比较把握的好的。但是你放到互联网上，在中国的微博上、中国的微信上，就有很多很多的。我刚才随便扫了一下，就是有关这个新华社的报道也好，有关这个事件本身的报道也好，在中国的互联网的那个网评论、跟帖评论，那是这个成千上万的评论。有，当然也有人批评美国，但有好几个人呢，他同时指出来这么一个道理，他说是，你看有一个网友他就说呢，我们为什么热衷报道这样的新闻呢？怎么不关注我们国内的民生呢？中国的新闻人的良知都到哪里去了呢？他就还是认为我们应该把主要的精力看我们自己，我们自己还有很多问题。还有一个人是非常的，他用一种反讽的方法，就是高级黑的方法，他是怎么说？他说美国黑人有被杀的权利，美国的警察有杀人的权利，美国人民有抗议的权利，这就是美国高举的人权、自由和民主大旗。他这里头实际上他是一种用一种就是反讽的方法，反讽的手腕来说这个，就是从这个美国这个事件来看中国的问题，所以他是用一种讽刺的方法来谈这个问题的。是，那我们从这件事情来看，中国媒体官方媒体就大肆的报道，还有抨骂这个美国的这个人权的状况或者种族的问题也很严重，要自身检讨。那么是不是有没有可能是显示出这个中国没有这个意思要反思自己的问题？他要反思也不是这个阶段，每当美国出了事儿以后，是他来正好起来批评你的时候，他不会利用这个时间反思。如果就是当他有所反思的时候是什么呢？也许就像这个所谓的那个鸽派，像吴建民大使这样的人，他会静下心来讨论问题之后，他会考虑到中国的一些不足，中国在和世界交往当中应该采取一项什么样的态度，在允许别人批评自己的同时，自己也可以批评别人，这才是一种比较正常和有理性的一种这个方法。是的，非常感谢海涛来到我们演播室介绍这个中国媒体有关这个关注这个美国的这个社会案件的这个事情。好的，非常感谢海涛进行的介绍。